文章来源 eToday。大 S 徐熙媛过年到日本旅游，不料却意外感染流感，最后并发肺炎离世，享年48岁。消息传出后，日本近期严峻的流感疫情开始广受关注，甚至还有旅日网友出面喊话，奉劝民众这段时间能别来日本就别来，因为日本的流感实在太严重了。旅居日本的网友 Kiki 在东京发布抖音影片，表示今年是日本过去10年里流感最严重的一年，当局甚至还发布了红色预警，呼吁民众提高警惕。Kiki 在东京也亲身描述自己最近感染流感的经历，警告民众尽量避免近期前往日本，以免染病。Kiki 在东京表示，他元旦时曾前往黑龙江省的哈尔滨游玩，当地气温低至摄氏零下10几度，他都没有感冒。岂料1月5日返日后，当晚就出现了全身酸痛的症状，隔天一量体温就直接飙到摄氏38.3度，随后持续发烧、头痛，让他感到极度不适。随后 Kiki 在东京每天持续吃药，最后终于在第3天退烧，但他透露自己的身体还是非常不舒服，感觉十分虚弱。他进一步透露，自己身边的朋友几乎无一幸免，10人中有9个确诊流感，显示这次疫情传染性极高，真的太可怕了。提醒网友们，要是能不来日本，这段时间就别来了。大 S 徐熙媛春节期间到日本旅游，不料却染上流感，并发肺炎离世，享年48岁。武汉晨报在官方账号九派新闻指出，日本近来流感疫情大爆发，感染人数激增，东京等36个行政区的相关指标更已超过警戒值，多地药品供应紧张。旅日华人及留学生都表示，当地民众普遍出现发烧、咳嗽等症状，流感传播速度惊人。来自新加坡的旅客齐玉化名回忆，他12月22日前往北海道旅游，4天后就开始感到身体不适。我起初以为是从新加坡飞到日本，气温骤变导致感冒，但后来病情却迅速恶化，短短3小时就开始发高烧、头晕、肌肉酸痛，并出现伴有大量痰液的剧烈咳嗽，整个人昏昏沉沉的，只能半梦半醒的一直躺在床上。3天后，齐玉的丈夫也出现了类似症状。尽管齐玉夫日前准备了一些感冒药，但这些成药很快就吃完了，两人只好到当地药店买药。齐玉形容，日本的药局虽然药品供应充足，但买药的民众络绎不绝，显示疫情的严峻程度。而且他们7天后搭机从北海道前往东京时，发现周围的咳嗽声此起彼落，就连去东京的理发店，理发师在咳，我也在咳。1月中旬，留学东京的徐林化名也同样染上了流感。他描述自己当时走在路上，处处都可听见不少和他一样咳得很严重的人。他的病程持续了5天，就赶快回到中国就诊，最后被诊断为病毒性鼻咽炎及急性支气管炎。同样在东京的留学生刘琦化名则指出，目前地铁内约有 30% 乘客戴口罩，但仍有不少人因发烧请假，当地日本人普遍认为漱口有助于防范感染。目前日本主要流行的流感类型为 A 型 H1N1、H3N2 及 B 型流感，医疗机构持续提醒民众加强防护措施。专家建议旅日人士避免前往人流密集场所，戴口罩、勤洗手，并及早接种疫苗，以降低感染风险。